收看今本日福喜类嘅节目。今本日介绍了单元，大家咧分享嘅系现代人当道嘅拄到嘅问题，吼，就系修理安嘅问题。大家会讲，哎呦，我嘅压力动态，不论系家庭嘅压力，还是工作嘅压力，你做埋所会产生当道嘅问题哦。今本日咧绕墙欣赏咧，你嘅意思咧，到节目地图时，大家咧分享，你到底容易咧面对，还是容易咧预防哦？大家咧分享你见解，里边介绍类似推动嘅风送孙意思，分享。大家好，我是台中青年岛的冯双顺医师。分享意思，其实医师真的很可爱吼，一开始嘅自我介绍嘅时间，讲说欣赏，因为讲係喺台中青年岛嘅欣赏，就医师就清谈法就讲嘅哈，对，真的很高兴哈，这可以欢迎到欣赏嚟到鸦片哈，因为欣赏係天一拜來，錯嘛？对哈，天一拜，因为欣賞嚟到鸦片同大家嚟分享，青島像是精神的问题啊，神经产生的一些问题哈，我觉得对有心朋友嚟講吼，係清楚嘅事情哈。不過今日嚟到鸦片同大家嚟分享，係乜嘢東西咧？一開始先跟大家分享一下。我觉得哈，跟这个医师讲话真的会吃到讲哈，很容易不用强手。因为讲咧，比如讲有先生，按叫我压力清态，其实讲唔好上按度。我讲按叫吼有一些要做嘅题目吼，那个功课吼没有办法交出去，他就说有交出去就好了啊，有交差就好了。我说唔够按用你嘅功课下嘅唔好，这就是你个性嘅问题，写不好就写不好啊，对不对？所以就会知道讲，哎呦，我嘅沟场就会觉得说。真的耶，这样就会影响一个人，会觉得好像很焦虑，好像很躁郁，好像很忧郁。根本嘅我讲嘅就係焦虑症。对，到底焦虑、忧郁跟躁郁有冇嘅無共用？有幾個重複嘅素材，乜有幾貼嘅素材。比如講咧，憂鬱症嚟講，一般嚟講係心情冇快樂，因為小事情，個對一般的事情冇乜嘅興趣啦，做乜嘅事情就提不起勁。對，憂鬱症之前有講過嘛，甚至會係感覺人生無希望，會自責，像是會想唔開，會想去自殺，看洋葱會安嘅問題，差唔多係憂鬱症，睡唔落覺，食唔落，像躁鬱症，躁鬱症是佢含除了憂鬱以外，還有一款咧狂躁，變到而家人變得狂躁咯，變得過分有自信，講法較誇大，精神改好，可能暗時都唔是衰木嘛，唔會忝嘅哦。心中輕亢奮啊，容易衝嘛，佢會亂發錢，會讓你發生衝突的。亂發錢，讓你發生衝突。狂躁嘛。OK，你係躁鬱症嘛？哈，不過今本哈，除了同大家分享，其實青春嘅就係焦慮症，因為有時候哈，喺做這個時間，同事會講，你很焦慮哈，你很焦慮哈，焦慮症有用誒。焦慮是等於人講嘅緊張啦，對一件事情，對一個人過度嘅擔心，過度的擔心，而且都清楚那種個啥，對一條人一係條事情，像做阿公阿媽人擔心咧孫咧，以後家要好嘛，擔心咧拉要賺做生意要賺錢嘛，當然是小安樣嘅事情。難怪哦，小過頭咧，真嘅，有青島嘅時節，大家會講，你這樣子小過頭誒。不過其實像經常係簡單講躁鬱症、憂鬱症啊、焦慮症，它有重複，要有一些某共用。不過也係比較廣泛的這樣子講，懂也係按用力。不過其實基本嘅特別愛講係焦慮症，其實焦慮症有一些比較明顯的症狀，有生理的啦、情緒的啦，對，比如在生理上面會有一個問題。佢會感覺到頭氣有困難，心肝頭有膝頭側定嘅樣嘅，胃腸乜較唔忙，上下愛上偏瘦，會哈，肌肉較緊張，一條牙空空，想唔到事情，記憶力會較唔忙，而且在情緒上面也會有問題，從較緊張，剛才有講，坐立不安嗰種，嘈啊唔咩。氣啊唔咩啊樣坐立不安。咁像一般有青島嘅後生，我去考試嘅時間，我按用嘅，佢算一種小小的焦慮嘅感覺。係，嗰係臨時咧，唔係講講長久，是某一天的焦慮症。有，跟先生就講啊，有時候你的行為會坐立難安。看電視的時候常常會這樣，有沒有？演員到坐立難安，行不行？坐不住，冇辦法安定啊。
所以其实亚哈跟你其实焦虑一定都会有，只是看你是很严重，亚哈较轻度哎，对不对？所以焦虑了，焦虑症某种状态，莎莎你都不焦虑，事情过太之后呢，对，那讲事情过太还会紧张不安，身体动作干苦，有这边的焦虑症。对，也真重要诶！我记得上一摆嘅节目底度我同先生在讨论忧郁症的时间，我就说先生还有忧郁症，先生就讲你有忧郁，不过你冇忧郁症。他说其实一般你以为每一天面对的事情很汹涌嘛，有时候会焦虑，可是后面有焦虑症，其实还是要自我检测一下。这不是绝对啦，但是我们是不是也可以稍稍的自我来检查一下，看太太后面有焦虑症，按用给phòng攝。比如说我们这边可能会有一个检测，最近的检测表这边有提出几点同太太的分享，对不对？医生就讲了，比如第一点，在6个月，你看呢焦虑不安时间要有长到半年以上。半年以上，大部分时间全部处在按样的焦虑不安，身体动作的状态。所以6个月看6个月里面有没有？其实6个月很长哎。当然啦，所以没讲青菜之后就叫焦虑症，可能就焦虑，时间冇按长，事情过太冇焦虑，是没焦虑症。对，还有会不会影响到你的日常生活？对咯，然后你的生活要去工作，冇办法好好上班。不过这边有提到哈，譬如说你可以讲真的有焦虑症，它底下有6点，看大家哈，熊亲朋友你做点看一下，用压下在看电视的时间，你看一下，你后面有按钮给情形，比如说第一个，很容易生气，会冇？较冇耐心，较冇耐心，较会发脾气，跟先生会冇？係哦。现场应该唔会，想要我会自己治疗自己。60岁的哈，轻度的事情，笃定，轻度的事情想很开，对不对？对，有没有很容易生气？还有肌肉很紧绷，会吗？会，紧张的人会不自觉肌肉会紧绷，所以常在会谈起讲，哇，跟头会轻硬、轻狠，也就先推你妹啊，先推你就会按跟一种压力啦，一种紧张。故说太太有冇喺上班上一般嘅时间，帮我这边捏一捏，有没有？然后下班嘅时间帮你捏一捏，重量一下就会按容易。还有，我觉得青春要给，有时候你很焦虑的时候，你没有办法集中你的注意力。没有办法好好的下东西，也係看書嘅時間沒有辦法安靜。仲有會想擔心嘅事情，會讓你分心。會分心，錯嘛？還有很容易疲倦，會嘛？當然啦，因為焦慮嘅人交感神經較亢奮，所以佢較會疲倦，比較容易疲倦。身體嘅磨力，佢過一天嘅時間，唔過佢會睡唔停。這樣子很辛苦當然都辛苦哦。我說先生，你連門診嘅時間，黑公你真有遇到真的很多焦慮症嘅病患，他們應該是生活很辛苦，因為佢吃到輕甜，唔過佢會睡唔停。你是在還可以上班，還可以做事，該做的事情還可以做，但是佢精神該唔忙。我說大家來看一下哈，其實焦慮症還可以有分類。對，這邊有提出6點同大家來分享，不過有幾點哈，時常可以特別提出來同大家來講下。比如時常有特別強調像恐慌症係嘛？恐慌症聽到人得到，但是佢起條佢唔掂嘛，講恐慌症。對，所以佢會去掛急診。一般來講，恐慌症係突然間來一個可能緊張，唔知緊張乜嘅事情，結果呢心臟動艱苦，呼吸動急嘅，然呢手腳麻得起嘅，頭腦變得懵懵，頭腦完全沒有定向感起嘅，對身邊嘅事情呢，感覺分唔清楚，嘅可能真假，所以佢感覺這咁死得起嘅，好清艱苦，嗰樣艱苦就講唔出來。所以佢睇件事情上咯，格格去急診。我知道呀，恐慌症，先生建議解釋嘅恐慌症，同大家一般鄉親朋友理解嘅恐慌症可能冇相樣。真嘅，你大家冇去研究乜嘅恐慌症嘅時間，談到恐慌症會知道很恐慌。係啊，恐慌症係一種輕恐慌，可是先生按講嘅其實唔係按用嘅。係啊，對，當時嘅患者會感覺到恐慌，佢會驚，佢會死脫咧，所以往往會去掛心窗口，佢感覺係佢心窗嘅問題，快要不能呼吸了，你會對落來針頭清明顯。所以其實那是生理一種很明顯的反應，對不對？就像先生講嘅，結果去檢查完全冇乜事情，那他怎麼辦？
就去挂精神科黑嘛，有可能是焦虑引起的。哦，比如说跟大家来分享，今天讲的6点里面，像有一个是恐慌症，就是大家会遇到，还有强迫症啊，对不对？强迫症也是焦虑引起的。强迫症是一种焦虑症的一种，譬如讲有的人讲垃圾，你讲名的东西就洗漱，洗失败8败，洗唔停，也还要洗身，身体要洗鼻腔了，我名东西以前一听拿一种卫生纸夹登来，哎呀，真的，佢明明啲冇按垃圾，但是佢冇辦法控制，冇按用做，佢冇辦法控制，一聽到按用做，一條事情就隔離了條垃圾，譬如講。強迫症，有就強迫症嘅一種，鄉親朋友，見面啦，大家都分享嘅是係講，讀憲法地讀唐先生講起咩來有安全感問題吼，佢當然又好強，還又好臭，就自家嚟檢查一下，我喺下談好多嘅地區啦，大家都分享聊下，等下就上來。當翻譯就啲繞牆度馮醫師喺度現場吼，那大家咧分享到底現代人係咪有憂鬱，又係躁鬱，又係焦慮，啊用個前提吼，今日當去講焦慮症咯。唐先生喺講時期都講，現代人吼多少有一些焦慮症，是嚴重，又係較輕度嘅問題，有對不對？你買人壓力安太，事情安多。對，唔講愛看形上吼，講安多，最沒有愛用的問題就會形上，是吼。自己治療個定，自己治療自己。唔講像愛就吃到講愛，每一種都有一些。唔過咧，同形上大椎骨過後，大家就會不用強鬆，會控制自己。對，然後會改變你嘅個性，然後改變你嘅態度，然後才不會有按有按度嘅文明病。哈，唔過有很多人就會問啊，像一開始就有工作人員問講，先生問一下，像憂鬱症哦，那個東西有基因嘅影響哦。當然也還問一下，像焦慮症，它產生嘅原因係乜嘢？係咪也有基因嘅影響？哦，有先天的，後天的。不管係焦慮症、憂鬱症的都全部有家族傾向。哦，唔敢講佢天係遺傳，但是呢，都是有按有個概念地圖。對，那像後天的話，像後天嘅因素，那邊就有講到，像工作就一種嘛，對不對？人跟人的相處也會造成你焦慮症的原因。這邊有提到說，譬如說很高的生活壓力，也會。一般來講，個性很重要，影響心態。所以咧，即係講遺傳的部分。一個人供下來，佢嘅個性是上天嘅。好，對。再加上後天的因素。唔過鴉片後，大家就會清有意思哈。我們有一種方式，大家會問講，你是哪一種人格？比如講你係 A 型。也係 B 型，可能就有朋友講，唔係愛 O 型，我講唔係啊，我講唔係血型，又唔係愛 O 型啊，我講唔係，我講你係 A 型人格還是 B 型人格？哎呀，挺有意思哎。對，然後所以在這邊我們同大家來分享一下，乜係 A 型的性格？我們經過檢測過後，大家會講你係唔係 A 型，然後我又偷偷的做檢查，我就知道我真嘅係 A 型。對，所以 A 型人格太容易用嘅。A 型性格主要來解釋了焦慮症的人，A 型性格的人較積極，較好勝，較競爭性較強，較愛出頭啦，做事情較認真，也可以說比較追求完美，做那樣講嘛，佢做唔會忝嘅。做唔會聽，因為做12點鐘、16點鐘，請認真做，佢唔係歇困，佢因為歇困係一件當丟臉的事情，所以佢愛成功，愛達標，較競爭性，做事情較夾，講話也較夾，佢識東西會較夾。當然啦，冇時間食飯啦，啪5分鐘就食得嘞，講話夾，上臉態，按樣子較。強烈 A 型性格。跟問一下哈，在古代歷代的皇帝裡面哈，A 型性格嘅皇帝較多，對不對？冇研究，冇研究，真嘅，應該就凶哦。因為其實對於蠻多的這樣子的一個性格，也會影響到說你大概會從事怎麼樣的工作，也多少會影響。對，像我們再回到馮醫師身上，醫師就會說，你可以 B 型，錯嗎？A 型的另外一面就是 B 型，對不對？那熊情朋友，你會請好奇講，都帶你係 A 型。
也係 B 型哦，先生你係 B 型係冇？嘿，某個事情是慢慢來，慢慢來，你係 B 型，真勁哈！對亞邊哈同大家來分享一種哈有 A 型跟 B 型嘅檢測嘅方式哈。其實這個很有意思哈，這只是一個基礎啦，好基礎。唔係講你做到用就用嘅，大家看一下天時哈，要看一下天時，黑莓有分左邊跟右邊，有1到8，好。如果比如第一點哈，比如你約會的時間，你對時間沒有很在乎啊。另外一邊是你都沒有遲到過哦，啊，大家做得看一下哎。比如你從來都沒有遲到，你很認真，你說我們不能遲到，你可以選8。黑公你會說，哎呀，沒相干呐，哎呀，6點黑冇6點半都就好哎，大家天發壓縮機按縫片，那你是選1啊。我們再看第二個哈，比如說你很愛與人競爭，你說我還好呢，一般般，你可以選5，對不對？好，那我們現在這邊有一張字卡，前面有黑公你疊天絲機前面哦，你做點大約幫自己勾一下，對，然後呢把分數加總起來，就會大約知道，對不對？好，那所以這個我做了哎。好，我做幾多分？其實，我家家同鄉親朋友來分享講，我係 A 型性格，可是很奇妙哦，我做出來我是在於 B 型性格的上限，快要接近 A 型。哦，還有調整空間，很有調整空間，係冇？好，唔過度咧，同大家來分享一件挺奇妙嘅事情。因為我基本上做按樣嘅檢測嘛，我就逼着朋友一起做，因為我就覺得說我要看係咪清雨醫師。結果我發現哦，有一些人挺奇妙，佢看起來嘅時間，好像是非常的 B 型誒，就很平靜，然後很安靜，一冇按樣誒，有冇？啊，講話要清小聲，有沒有？冇像我按台上，有冇？可是他做出來是極端 A 型人格，醫生你可以解釋一下嗎？可能那個內心冇呈現出來啊，譬如講約會那件事情，還是常在遲到嘛，還是 B 型性格，你常常遲到，準時比會較少，但你看唔出來啊，競爭不競爭，像是表面上然後按心觀上又冇重要，對。所以佢做嘅人佢低，因為我看起來佢就清平靜，我就問佢，我講你會同自己的感受講出來嗎？其實講，他就說我會，我說我從來都沒有看過你講過自己的感受，對，我就問佢，我講你會不會一次同時要做很多事情？因為我知道佢一拜只能做一件事情，又沒有，我現在心裡做這件事情。我壓下做一件事情，我調難，已經想我下一件事情去做乜解，然後又想我等一下去做乜解，我要一心三用。對。所以呢，關於測驗，當事人要低。對，好，不過看得冇準。對，鄉親朋友們問啊，都到底怎樣是屬於 A 型？其實差不多超過33分，你大家加一下。分數越高，越傾向係 A 型性格。好好，分數越低就越 B 型性格。A 型上太 B 型也走唔得。哦，B 型性格人講神經太跳了，某個事情都冇要緊，慢慢來。我知道太 B 型也走唔得。當然啦，嘟好都好。唔講到鴉片大家就會講，其實焦慮症我們剛醫師講到很多輕度，比如像恐慌症啊，強迫症，然後會講到我們的心情很用誒，行為很用誒，可是它其實還會影響抗氧衝嘅時節，還是會有一些併發症。當然，比如講鴉片有講到會有神經功能失調、失眠、睡唔落覺、盜夢，又係講所以班會想起來，頭腦從來會想唔起，從這個事情，較健忘，也較會頭腦痛，多多少少嘅，會有心中嘅問題，從感覺屬腳嘅人，係嘛？唔係屬腳人係什麼嘢？有時候氣血不順會屬腳人。因為佢交感神經太亢奮到去，血液循環行唔到。而且其實有時候間接直接就會影響到腸胃的問題。當然啦，腸胃呼吸嘛會，心臟嘛會，所以從在感覺心肝頭創立石頭砸定，胃腸嘛唔好，消化唔好，對，然後胃口會影響。會，真的會便秘，有人會腹瀉，真的快多，真嘅誒，每3年表現的症狀冇咁樣。像經常有時候去現場嘅診所，就是空평嘅평癮，像你之後壓下按用嘅問題，係咪清氧衝對你嚟講？當然啦，比以前應該細漢嘅時加輕多，因為講你係文明病，真嘅咧。或者說，其實大家用嚟嘅人，他會決定，佢會有自覺，會覺得說，基本也會看
看先生咧好好的问一下安样的问题。佢即個感覺艱苦嘅。對，再唔計結佢會感覺生活，也係做事情，也係老人相處，從冇發生一啲問題。真好奇嘅事情係，從夜去看先生嘅門診嘅病人，細毛人啊，細奶人，細毛人較大啊，細奶人。細毛人較多。細毛人較多。哦，係咪因為社會嘅整個社會結構嘅改變，細毛人同以前也冇共用，以前細毛人都要出來工作，跟以前的農業社會比起來。細毛人的多重角色，賢妻良母、好媳婦，還有好主管。我聽到頭都痛了。係啊，尤其是職業婦女，嗰在細毛人有啲荷爾蒙的問題，有生理期的問題，懷孕的問題，有更年期的問題，所以女性可唔可以得到有個焦慮症？那年齡呢？一般來講呀，年齡層，中年以後，中年以後，就是也是中年以後，就比如中年這一段時間，對，就開始有抗氧化的問題。更年期以後，40歲、50歲以後，個較多，還較多。好，嗰時候真嘅吼，糖尿病就會知道講，現在唔單止係文明病嘅問題吼，你問先生你就會點吼，其實真嘅細毛兒啊壓力心態，嗰時候就細奶女要他體諒一下細毛兒吼。你係我私心講嘅啦，這是我私心講的啦。不過真嘅因為角色的扮演冇共用，你看細毛兒又要生小孩，對不對？又要吐生你，黑公呀，還就用先生講你又會上班，對，因為以前會知道講青島嘅細奶兒會講你要某做嘛嘅事情啊，吼，因為只有細奶兒喺家裡的經濟支柱啊，因為有責任心很重，就會說細毛兒要某嘛嘅事情，其實唔係按用你哈，其實心裡有很多東西以前是壓抑的，對，好，現在就可以直接表現出來。對吼，所以鄉親朋友要真係輕重要。唔過請大家先聊下吼，等下陣嚟。今日繞牆都係風信上來到節目地圖啦，大家都分享現團應該文明片吼，很焦慮吼，對。我覺得我跟醫師大追顧的時間，有一些緊張，因為會不自主的表現出焦慮的問題，經常就會講放輕鬆。佢說，其實講到放輕鬆就是一種方法，好，同大家來分享。其實焦慮症還是有可以治療的，對，我們要怎麼樣治療？譬如說，可以吃藥嗎？做得吃藥的嗎？做得。哦，有藥嘅。看嚴重一天就成食藥嘅。哦。個病人清艱苦。清艱苦，所以很嚴重，清氧蟲嘅就會請你先生拿藥嘅事，按樣係做得嘅。那除了吃藥呢？成食藥落去，攞啲症頭症狀困擾，降低以後，用來練習，放鬆。練習不用強鬆，不用強鬆。好，比如講你會，比如調節佢嘅作息。那是不是像有沒有除了？像我們這邊會提到說，其實你在平常的審辦低度嘅時間，比如說你在跟人之間的相處的時候，你就會做得不用強鬆調整一下你的態度，你就做得。不過基本先生有特別提了1-2樣我們的放鬆治療方式，對不對？在這邊呢，醫生要跟我們講的有哪些？不用講。第一點，心律呼吸法，這要怎麼做？係講深呼吸嘅意思啦。一般按睇有意思冇乜感覺，淺淺嘅。咁樣按咧呼吸愛，不然放輕鬆嘅話，按來深呼吸。深呼吸，吸得深一點。真的有用誒。深呼吸，那緊張、焦慮嘅時呢，就做深呼吸，做咧10到15度落去，冇感覺輕鬆。真勁哈，比如講大家還有，我只有深呼吸，大家就會講哈，有時候你遇到一個人給輕緊張嘅時間，你會講不用輕鬆，來停來做深呼吸，對，你就吸得深一點，好像就比較放鬆，對不對？哈，不過還有聽一點，講到肌肉放鬆，漸進式的，因為人緊張也係焦慮，肌肉會緊繃嘛，唔啲要唔辦要係放輕鬆，按做得吸氣嘅時，肌肉落去。繃得緊緊的，呼氣，嘅時呢，肌肉落去放輕鬆，唔係做10度到20度以後，唔會感覺一鬆一緊，一鬆一緊，即點解按到緊張，
唔该按到放松。先生，古说其实呼吸法同渐进式的肌肉放松法做得胸下做。做得呢，做得嘛，因为你吸气给时间，你吸得深一点的时候，你的肌肉紧绷，对不对？绷起来，然后呼气的时候，肌肉放松，好像还不错哎。我觉得这样真的好像真的身体也比较放松，心里也比较平静。好，这个唔那个，乡亲朋友哈，唔那讲按用就做对吃两个偏哦，意思是讲，其实你平常时可以较紧张的时间，你就按用不用轻松。然后慢慢的练习，对你的生活的态度慢慢改变，按用你就会对你现代的像忧郁啊、躁郁、焦虑也会有一些比较好的改善。好，这是治疗的方式。对，不过黑公你像冯医师平常时他就很 B 型人格，很放松，可能你就他不是周安勇给放松。我呀，常常嘛深呼吸啊。会哦。所以人那爱发脾气，一喺动生气的时候，一定要做深呼吸，更过几秒钟以后，你就唔会想要发脾气，是唔会感觉安紧张。所以深呼吸当好用。那种人从才爱来做深呼吸这件事情。我时时刻刻的来放松。真紧，我真的是太慢练习按有个事情了。他一般会生气的事情。还来得及。还来得及。我觉得意思谢谢你的努力哈，还来得及。故说太赶还来得及。后要还我们快要生气的时候。先深呼吸，真紧。可是其实除了按有给方式，其实饮食也很重要。吃给东西轻松哟，会有吗？吃的东西不讲究。对，就很多人就会说，你黑讲轻忧郁的时间，你就会吃香蕉，真紧有好。对啊，香蕉这种全麦的东西，它有了的色氨酸，也系 B 群。B 群。系啊。那像吃那种一颗一颗的 B 群呢？你嘛做得啦，你嘛人压力按太，按紧张，当然要是 B 群啊吼，因为人对的食物得到的可能 B 群痛少，人全部是精致的食物，看冇 B 群。真给你像以前的吃粗食，以前跟农业沙比就看吃粗食，当然，好就是没有精致食物，该零食跟面包，你讲胖，你是胖的时间，要没事，像亚哈嘛该很多反式脂肪叠一堆，嘛该。缝挑面包啊，有些东西，以前给你就会吃到种嘅，较田园，对，较田园抢炊啊，有没有就是饭啊，较粗食，像所以其实，但是从亚哈给你会吃到高脂，高油，高盐，跟不增加身体的压力，太油腻的，太油，是太甜，全部冇。是太甜个血糖也会高高大大，不像太甜的呀种唔得。当然。不过也还唔系讲阿皮青太嘅时候，是个巧克力。系啊，巧克力是得要做的，但是唔可以食其他像个饮料，也系其他甜的东西，食太多冇，食太多，暂时我感觉到心肝要安慰，但是咧过后佢含喺。不会紧张。知道，对每人来讲，就係你给临时嘅心情，轻紧张嘅时间，你就想讲你对吃一杯较甜嘅饮料嘅时间，就知道他不用轻松，第二天就后悔了。为什么呢？对，你听一称给磅称给时间就怎么就马上增加了0.5公斤就后悔了。也是真给呢，你在看他紧张的时间，他该不知道你要吃一点甜食的时候，就他不用享受适量嘛。对，不过真给可以适量哈。不过共用鸦片其实除了饮食的方式，其实我觉得你平常，我觉得家人也很重要，对不对？我还给你要轻松哟，比如讲太嘎贝吃的讲，我们之前在讲那个老人家的，像阿兹海默症、你家属的应知道很重要，这边也是，对不对？所以家人可以怎么做？家人嘛，要了解了解那焦虑症迄么个现象哈，所以唔好去怪了反诈，讲用把按紧张用办呢，要了解佢嘅紧张背後有條嘅個性嘅問題，冇按簡單來改變，像是要陪佢做到休閒活動，轉移嘅緊張嘅可能焦點，調整佢嘅生活作息，大家配合，冇講佢唱較做到嘅節目，結果太幾年很多嘅看電視，很多嘅食小鴨，干擾了發展，所以要配合。我係有年我見清上啲水母有冇？但大家就說：哎呦，哎呀，大家看天樣有冇衝過誒，就影響。那個要治療，要陪佢去治療，冇講
这个反对佢講看醫生嘅，千多人講唔可以看先生哦，佢開鎮定劑本色咯，佢開安眠藥本色咯。先生這一點真的有哦，真嘅，也係有千多人會知道講佢，因為比如講佢有睡眠嘅障礙，也係講佢有一些恐慌症嘅問題，有千多人會知道講我可以去看先生，原來想要食藥嘅，有千多人講真嘅哦。吃药會不會勾黏哦？會有癮哦，然後會不會影響你平常時嘅習慣哦？以後你會依賴藥物哦，你總得看先生，會有這樣的問題。當然會按樣騙人，按樣是唔對嘅事情。那所以還係要看先生，你會影響焦慮，會影響到你嘅生活品質，會影響上班嘅事情，會影響到你人際關係。所以冇治療嘅話，嘅後果太嚴重。食藥嘅冇按按嚴重啦，冇按恐怖啦。對，其實適當。藥嘅清安全啦，藥係清安全。其實也唔係講你不用吃就你吃就唔吃，你愛吃你就會吃。好，先生講要嚟做就較好，你就要嚟做哈。不過其實也講到係落下給你。不過最後節目會結束嘅之前，最後一個要同大家來分享就係講你膝蓋有按樣嘅問題，你膝蓋就會用嚟調整。對，比如講你就像新主流講咧，人哋自卡當嗰時啊，生活作息要規律。好。從啊去做運動，運動嘛係親好嘅舒壓，減強人哋焦慮嘅程度。對。因為人從得緊張會擔心嘅事情，人哋下去了，下到個分析，都係去擔心乜嘅東西。人哋擔心就合理啊，冇合理。按樣嚟檢討之後，自己會看理性去看的事情。我覺得這真的很重要哈，有聽到我知道呀，這一點同大家分享真係有用哦。比如講你知道對一件事情你很執着，你很焦慮，你就得寫下來。你可以自己在理性的分析，都在為什麼我會按樣呢？按樣嘅問題係嘛該？過後你就會想，你自己寫一寫之後你就了解其實事情就得按樣改變，那就調整了。對，這邊有一點同大家分享，學習說不，對不對？揾自己較多時間，做自己想做嘅事情，唔好緊應付別人嘅需要。對，比如講有時候像以前嘅人考試有冇考太好也好，讀書也好，爸爸媽媽就會知道你會讀按樣嘅口呢，你聽說會做刑商、做律師，有冇？你就沒有辦法說不，你就知道你要順應爸爸媽媽嘅想法。這樣子其實有時候壓抑久了，輕度嘅問題要出來。有人考到醫學院以後，讀冇醫學期是吃殺，因為佢冇想要做刑商。為到夾白夾咩命上後堂，佢去拖個當家。對，而且最尾像先生講嘅，佢用刺殺嘅方式，老你講捱飯店，按樣就盡量做，冇必要哈。係，鄉親朋友，基本呢繞牆到風先生來到節目地圖啦，大家來分享見倆下田頭運動到嘅文明片吼，我想經過風先生解說吼，大家聽從了解動到，我想聽從了係要很規律的生活，然後呢改變自己嘅心態啦。性格啦，做好多嘅事情咧，慢慢咧不用輕鬆，當多事情其實冇大家想嘅按好希望大家嘅收穫多多。今日請感謝風先生嚟到亞片同大家嘅分享，感謝大家，係好，咁鄉親朋友咧下咧，大家咧不用輕鬆，聽你先生咧做唔同了。